番外躲猫猫，奶糖发现了一个无敌点位。布丁，你这偷看还能再明显点吗？嘿嘿，既然被你发现了，那我也不装。看你们天天躲无敌点位，今天看你们怎么躲。妈呀，布丁，奶糖不好吃，你还是吃毛豆吧。可恶，耍他竟然敢坑队友，你给我等着。嘿嘿，毛豆，你自求多福吧。哎，这里有片仙人掌，躲在这里肯定没有第二个人能发现。奶糖，你当我瞎吗？好吧，前面那句话当我没说。First blood, double kill, triple kill。不是吧，布丁也太猛了，竟然拿了一个三连杀。这里有可乐和奶糖的味道，可乐奶糖肯定在这里。啊，这也行，看来下次玩躲猫猫之前得先洗个澡呢。可乐，快跑，你那个位置不安全。你放屁，奶糖，我这位置可是无敌点位，野人根本发现不了我。要是发现了呢？要是发现了，我就别打别打，我是假的。哼，臭可乐，你这演技也太差了吧，脚印都露出来了。呵呵，可乐，遭报应了吧，我这个点位才是无敌点位。啊，哈哈，臭奶糖，我看遭报应的人是你吧。重来重来，刚刚是布丁偷看我，你想我找无敌点位呢，这把我已经找到呢，就是这个凳子上，调整好位置就能完美融合到地图里了。哇塞，奶糖，你这个无敌点位你太好了吧。小王子别动了，野人就要来了。妈呀，这里没有味道，人肯定都躲在楼上。呵，好险好险，还好奶糖不焦就没有味道。完了，不对，刚刚怎么有股奶糖味？嘿嘿，臭奶糖，你肯定躲在这里。因为不乱，只要不动，柚子是发现不了我的。臭奶糖，发现你了。啊，柚子，你打错了，奶糖是第二个。哦，对不起，臭奶糖，受死吧。嗯、什么？臭柚子，你为什么不打小王子，打我呀？因为你味道大，好找啊。哼，想抓我没门，看我亲王闹住。我晕，臭奶糖，你属跳蚤的吧？这么能跑，不抓了，我头晕。呵呵，臭柚子，看你以后还真不针对我。